当这个视频发布的时候呢，刚好是距离新年、春节还有大概10来天的时间。那么这时呢，我有一位在某互联网大平台工作的朋友，他说这1年下来啊，真是感觉非常的辛苦，所以他想在即将到来的春节假期呢，能够带着家里人呢去某个热带海岛呢去度假，躲避一下寒冷的冬天，然后呢想找一个人少景美，同时呢在春节期间又不会涨价的很厉害的地方，他让我推荐一下。那我就毫不犹豫地推荐了印尼的龙目岛给他。那么他又说他看了一下，觉得龙目岛是一个非常大的地方，那么他大概只有4到5天的时间可以去度假。他说那么在龙目岛哪块区域最适合嘞？那我就跟他说，那就选择库塔海滩吧，这个地方呢是整个龙目岛的精华所在。因为库塔海滩既有最绮丽的海景，又有最壮丽险峻的海边的山脉和悬崖，同时它也有整个龙目岛最完善的配套设施，包括酒店和饭店，所以在库塔沙滩呢，足够让你度完一个非常完美的假期了。在上一集的视频里边呢，我们驾着摩托离开了整个龙目岛的火山区域，也就是林贾尼火山区域下面的那个桑巴伦小镇。然后呢，我们驾车呢一路南下，向着库塔海滩的方向前进。那么在穿过了蜿蜒的山道、繁华的城镇之后呢，我们的眼前呢就出现了库塔海滩碧蓝的大海。比起来到大海边上直接欣赏海景呢，当你驾着自己的车，看着蔚蓝的海洋在地平线的另一头慢慢出现的这种感觉呢，是更加的自由，更加的神奇，也是更加有旅行的感觉。这就是摩旅的魅力所在了。因为在旅途中你看到的任何一处神奇的美丽的风景都不是直接来到你的眼前，而是慢慢的在你的身边由远到近的出现。这种探索感和成就感呢，是你参加旅行团或进行普通的旅行所无法达到的。那么到达了库塔海滩以后呢，我们就入住了我们今天预定的这个小旅馆。那么它其实是一处民宿，或者说是一个 guest house， 它并不是一个非常大型的那种 hotel。但是呢，里面的装饰跟设备呢也是非常的精致，也是非常的齐全。价格的话呢，大概在300人民币上下，同样的也是包括一顿早餐。虽然它是一个小民宿呢，但是里边的这种装饰跟里边的那种氛围呢，还是比较有一种高档感。那么自从带上了无人机进行旅行以后呢，每到一个酒店住下呢，我就会在酒店的院子里呢把无人机升空。一方面呢是可以非常轻松的就可以看到周围的风景，另外一方面呢也是给后面几天的行程呢进行一个可以说是一种侦查吧。但是呢，我把无人机升起来之后呢，就发现这块区域呢和前面的圣吉吉沙滩不一样，因为呢它周边呢有非常多的山崖。同样呢，它整个库塔海滩的区域又非常大，所以我们无人机能看到的呢，也只是其中的一小块区域而已。那么更多的地方呢，还是需要我们自己驾上车去慢慢的探索。库塔海滩这个地名呢，它有广义跟狭义的2种解释。那么广义呢，它是指整个地区，就是这个岛的南部地区呢，都可以统称为库塔海滩地区。那么狭义来说呢，就是我们现在镜头里出现的这个沙滩呢，就称之为库塔沙滩或者是库塔海滩。它呢是坐落在库塔镇前面的一处公共沙滩，也是游客们最容易到达的沙滩之一。虽然说呢，它坐落在比较繁华的，也是旅游集散中心的库塔镇的边上，但是它的整个海景的质量呢，还是非常的高的。同样的，海水保护的也很好，环境呢也没有被污染。整个海洋呢还是通体透明啊，感觉呢有传说中的那种琥珀海啊、啫喱海的这种感觉。所以说，如果说您时间不多，或者说不能像我一样驾着摩托车或者汽车去进行自驾游的话呢，在库塔沙滩周边呢进行游玩呢，其实呢你也可以消耗上2到3天的时间。而同样呢，我也可以向你保证，行程呢也会非常的丰富。你可以在沙滩上点一杯饮料就发一整天的呆。
那也可以在海洋边上的山脉和悬崖呢进行徒步。当然了，它整个库塔沙滩呢也有非常多的浮潜跳岛游的项目可供你选择。但是呢，我最推崇的旅行方式呢，还是在库塔镇上租一台小摩托，这样呢，你就可以去探访周边的区域了。这样的话呢，你的行程呢就不会仅仅局限于狭义的库塔镇跟库塔沙滩周围，而是可以探访整个库塔地区。在整个库塔地区呢，有非常多非常美丽的像宝藏一样的那种沙滩和海景，还有悬崖等着你去发现。我在后面的视频呢会一一为大家介绍哈。那么说起宝藏沙滩呢，我们先为大家介绍一个离库塔镇比较远的沙滩，叫做 Pantai Tolok， 也就是 Tolok 沙滩。那么这个沙滩呢，它的特点呢是第一是非常的大，而且它的这个海岸线呢非常长。同时呢，这个地方因为离库塔镇比较远，所以来的人呢也非常少。如果你是一个喜欢安静的、喜欢比较避世的这种海景的人的话呢，这个 Pantai Tolok 呢，你一定要不辞辛苦的来一下。如果说你有自驾的车或者有摩托的话呢，那么推荐你在 Pantai Tolok 背后那条山路呢，你也要走一下。先将车开到最高点，然后沿着山顶上的一路向 Pantai Tolok 的方向的开下来，那种大海就在你眼前慢慢铺陈开的感觉呢，是非常非常美妙的。那么离开了 Pantai Tolok 之后呢，我们驾上车呢去下一个沙滩，这个沙滩呢叫做 Silombranak Beach。那么这个沙滩呢，相对而言呢是一个比较热门的沙滩。在这个沙滩上呢，大家可以看到有非常多的那种酒吧，冲浪的这种培训的学校，还有出租各种水上用品的这种小店铺，所以整个沙滩呢是非常热闹。那么如果说喜欢安静的游客呢，可能他觉得这个地方的太过喧闹、太过商业化。但是说，如果说你想不用自己操心，在这个沙滩上完成一系列的这种海洋娱乐项目的话呢，这个叫做 Silombranak 的这个沙滩呢，还是非常适合你来的。话说呢，库塔海滩呢，也是整个印尼的一个冲浪圣地。如果你是一个冲浪爱好者呢，到库塔沙滩周围呢，你可以找到很多的冲浪俱乐部和许多的冲浪培训学校，这个收费跟服务呢都是非常 OK 的。OK， 我们最后推荐的这个沙滩呢，叫做 Maui Beach。那么这个叫做 Maui 的沙滩呢，其实是一个非常难到达的沙滩。你骑上摩托车或者这辆越野车呢，要从主路到这个沙滩呢，还要走将近3公里长的一条越野路线。当然你也可以徒步了，但是徒步的话呢会更累啊。那么既然这么难到达，为什么我们还要推荐呢？因为这个沙滩呢是观赏龙目岛落日的一个绝佳的一个场所。所谓耳听为虚，眼见为实。那么我就放飞出我的无人机，飞到Maui Beach 的上空，去亲吻这一片辉煌而又华丽的落日吧。OK， 这一期视频呢到这里呢也差不多该结束了。我们在这一期呢主要介绍了库塔海滩西边的一些小众的景点和一些小众的海景。那么下一集呢也是我们龙目岛系列视频的最后一集，我会为大家介绍库塔地区东边的那些沿着海边的山脉和悬崖的神奇的风景。同时呢，我会给大家推荐呢我找到的一个非常棒的一个非常奢华的小众的一个餐馆。希望大家能够继续关注我，继续一键3连。OK， 我们下期再见。